说起来，大家可能不信，在日本的一个小卖部里，居然有一只柴犬在帮忙看店。这只柴犬看上去就可爱的让人想摸摸脑袋。它还拿商品给客人，它这是在做什么？难道它是这家小卖部的老板吗？柴犬是来自日本本土的一种犬种，主要有3种颜色，分别为黄色、白色、黑色。其中黑色的柴犬长得有点像哈士奇，不过柴犬属于中小型犬，在体型上跟哈士奇差距还是很大的。随着最近几年养狗的朋友们越来越多，加上网络的发展，让很多人了解到了柴犬这个品种，也让不少网友喜欢上这种乖巧又萌的狗狗。在日本就有一只可爱的柴犬，因为会帮忙主人看店而走红，让不少网友慕名前往，为的就是去这个小店看看传说中的店长。原来这只柴犬之前是只流浪狗，后来它被一个好心的老奶奶收养了。就在这附近独居的老奶奶是邻居口中的大好人，她非常有爱心，平常不仅待人和善，还会帮助一些小动物。半年前的冬天，这只流浪柴犬因为饥寒交饿，倒在了老奶奶的家门口。老奶奶心善，就将柴犬抱进了家里，并喂给它食物和水，还为狗狗搭了一个温暖的小窝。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柴犬就会这么一直在老奶奶家住下去。对于流浪狗而言，找到一个愿意收养它的主人，愿意给它一个温暖的家的机会并不多。这只柴犬自己也很珍惜，它很温顺，对待自己的主人也很好。然而不久之后，老人的儿子赌输回家要钱，这个不仅将家中的钱全部拿走，还将小狗踢出了家门。雪上加霜的是，心地善良的老奶奶不幸出了车祸，结果导致腿部残疾。老人的儿子对老人不管不顾，最后还是多亏了邻居的帮忙，才帮老人度过了最困难的时期。可是邻居终究是邻居，不能顾及到老奶奶平常生活的所有方面。就在老奶奶又要面临生活无人照顾的危机时，这只柴犬又出现了。柴犬在被赶出家门后，经常会回到老人的家门口徘徊。它好像已经知道了老奶奶受伤的事情，它每天坚持守在老人家的不远处，直到老人的儿子离开。于是他就又回到了老人的身边，就这样，他们又回到了之前一人一狗的生活。其实这样的陪伴就已经足够温馨了。在之后，老奶奶就把自己剩下的积蓄拿出来，开了一家小卖部维持生活，所以才出现了上面这一幕。这只柴犬是黄色的，长得有点微胖，看起来十分友善。它身兼数职，特别能干，不仅负责超市的收银工作，还是这里的店长。秉持着自己的狗粮自己赚的原则，就这样，他开启了自主经营模式。如果有人过来买东西，他就会像人一样用后腿站直，利用嘴巴和爪子熟练地将窗户打开。最关键的是，他还会微笑迎接客人。听隔壁的店员说，这只柴犬已经和老奶奶一起这样经营这家店很久了。由于店里面的商品并不多，所以每次客人买的东西其实也就那几样常用的商品。久而久之，柴犬就全部记下了。后来，老人发现柴犬在经营便利店上特别有天赋，于是就将每个商品的名字和样子反复交给柴犬。经过日复一日的训练之后，柴犬渐渐掌握了基本的售卖技能。即使仍会有一些特殊商品它无法领会，毕竟要全记下来也太为难柴犬了。奶奶就将价格全部写在了柜台上面的本子上，这样客人也可以自取，然后自己支付。由于店面属于小本生意，也挣不了多少钱，于是白天就让柴犬在店里看店，奶奶就可以在家待着休息，只有晚上才过来清点一下账目。柴犬是只很负责任的店员，他以身作则，微笑面对每一个顾客。没人的时候，他就乖乖的在柜台下面休息。一开始的时候，柴犬是趴在柜台下面的底层，由于柜台是玻璃的，他能在里面看到外面的一切，但只要听到门铃一响，他就会立刻爬起来上岗干活。哪怕顾客没有买东西，他也会很欢快的和顾客互动。柴犬店长平时非常机灵可爱，只要听到动静就会马上从地上爬起，趴在柜台上，哪怕是有车经过，他也会立马摆出努力经营的姿势。他凭借自己优良的性格，受到了很多顾客的青睐。贪吃的柴犬也会在上班的时间段里吃客人给的食物，然后就立马从陌生快进到友谊的关系，任凭客人摸摸。很多客人即使不买东西，也会拿着小零食过来探望他。这也是这只柴犬平时明明不怎么吃肉，
却还是吃得这么胖的原因。因为他平时收到的大家的爱太多了。有很多顾客非常细心，有一次给他带黄瓜，他吃得很开心，就把他喜欢吃黄瓜的特点发到了网上，结果造成大量顾客疯狂给他带黄瓜，这可把柴犬难坏了。本来喜欢黄瓜的他，硬生生吃到不想再吃了。现在的柴犬如果看到了黄瓜，可是一口都不会碰，最后他把黄瓜当成了玩具咬着玩了。但柴犬毕竟只是一只狗狗，即使它可以应付便利店最基础的售卖，顾客有时候需要找零钱的时候，它就应付不过来了。所以来这买东西的顾客都会自备零钱，这也造成了一道特殊的风景线，给多给少全凭顾客的自觉。不过自从柴犬开店以来，经过老奶奶的清算，账目上不仅没有少过1分钱，反而多出了不少。有些顾客一看狗狗不会找零，就直接送给了狗狗当小费了。柴犬用热情的服务换来了很多顾客的喜爱，客人们来慕名参观小卖部时，纷纷拍摄照片上传到网络上。自从网友将这家店的照片以及柴犬的照片放到了推特上，这家店就瞬间走红了，大家纷纷来打卡。柴犬凭借帮助人看店卖东西的本领，吸引到了大量顾客前来这里打卡。每天来这里的客人真是络绎不绝，甚至有次单日还突破了1000人次到场记录，营业额同时也在不断飙升。老奶奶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养的宠物不但变成了一只网红狗，还把便利店生意做得风生水起。原本一个只有5平方米的便利店，现在却成为了广大网友的打卡圣地。老人的内心就更不用说了，他自从受伤之后，晚年又没有人陪伴在他身边，他一直觉得自己是个可有可无的存在。直到狗狗的出现，让老奶奶感觉到了这个世界上原来还有温暖。还有客人去问过老奶奶，这样一只柴犬你是花了多少钱买到的呢？老奶奶只是笑着摇了摇头，说如果是自己家的那只柴犬，大概是千金不换了。遇到这样的狗狗，谁能不想拥有一只呢？有句话说，滴水之恩，涌泉相报。这只柴犬可以说是其中的典范了。只要人类给予它们善意，而它们就会用更多的善意作为回报。这样的狗狗又怎么能让与人之间的复杂？今天的故事是有关于俄罗斯的熊的故事。2016年的一天，位于塔维尔地区小镇波格利洛伊戈尔迪什的一个小机场叫做奥尔洛夫卡。在黎明时分，一名阿尔巴特罗斯航空运动俱乐部的飞行员发现了一只动物，看起来像是一只小猫或小狗，因为在远处的昏暗光线下，但当它靠近时，原来是一只不到1个月大的小棕熊。小熊在跑道上跑了一阵，蜷缩在跑道边上嗅来嗅去。没有人知道小熊是从哪里来的。他们猜测附近的村民把小熊交给了猎人，但小熊逃跑了。捡起小熊的飞行员名叫安德烈·伊万诺夫，他的家乡在阿尔泰地区。安德烈给小熊取名为蒙苏尔。安德烈抱着蒙苏尔，蒙苏尔舔着安德烈的手指。起初，他们打算把小熊交给动物园等专业机构，但俄罗斯的动物园可能缺其他动物，但不缺熊。然后，安德烈带着蒙苏尔去了德维尔地区的巴兹诺维加，寻找生物学家瓦伦廷和斯维特兰娜。在过去的20年里，巴兹诺维加帮助了200多只动物幼崽返回森林，让它们回归自然的怀抱。因此，安德烈也希望向他们求助。但在尝试了几次之后，他们发现蒙苏尔似乎根本不想回归自然，他似乎更喜欢与人类在一起。之后，安德烈给另一个组织打了电话，他们说可以接收蒙苏尔。于是他们告诉安德烈地址，安德烈带着蒙苏尔把熊交给了他们。但几周后，安德烈想看看蒙苏尔的状况，他们告诉他不允许访问，而且蒙苏尔现在在拉门斯科伊的某个地方。他们还给安德烈打了另一个电话，电话中久久的哀求，并承诺给一些钱。对方告诉安德烈蒙苏尔不在拉门斯科伊，而是在卡卢加，这让安德烈隐隐感到有些不安。
他越想越不对劲，他心里暗道，这里没有一个严格的保护区。于是安德烈迅速打电话给费德尔、帕根科夫，快，我们必须救蒙苏尔，还有带上你的狗，以防万一。费德尔是负责幼崽的第2个人，除了安德烈之外。安德烈和他的4人小组驱车2辆，直接前往卡卢加。在那里，他们找到了一位当地的狩猎专家，他确认确实有一只小熊被带到这里了。当安德烈和他的小组到达那里时，发现这根本不是一个保护站，而是一个救加油站。一个矮个子问安德烈：“你们想要什么？”安德烈说：“我们想要把我们的熊带回去。”矮个子说：“好吧。”安德烈喊道：“蒙苏尔！”接着他听到熊的吼声。安德烈先抱着蒙苏尔到车座上，找到一个小池塘给蒙苏尔洗澡，并喂食物。蒙苏尔显然好多了。安德烈和费德尔商量，只有他独自养护熊时最安全，于是他开车将蒙苏尔带回离安德烈和他们站点500多公里的家。蒙苏尔喜欢坐在车里，他静静地望着窗外，但当他们到达莫斯科时，堵车开始。车辆和人群让蒙苏尔感到紧张，安德烈只能用各种方法分散蒙苏尔的注意力，每隔10分钟给他一些酸奶，这样他才能稍微乖巧些。最终在一次艰难的旅程后回到了家。之后，蒙苏尔和安德烈共同生活在熊的心中，安德烈成为了他的家人。每天听着飞机的轰鸣声，蒙苏尔逐渐习惯了这种声音，不再感到害怕。给蒙苏尔喂食非常重要，因为这能保持熊的好心情。安德烈每天给蒙苏尔煮12升的粥。在夏天，蒙苏尔吃荞麦、大米、奶酪和鸡蛋，但熊的口味也在变化，有时他喜欢生鸡蛋，有时喜欢煮熟的，还喜欢水果和蔬菜，尤其是西瓜和葡萄。为了确保蒙苏尔的生活，安德烈为熊建造了一个大铁笼，安装了一个滑动门，并用干草覆盖以保持温暖。他还和许多志愿者一起用铁栅栏分隔了一个大区域，建造了一个游泳池作为蒙苏尔的活动场所。为了更好地养育幼崽，安德烈还咨询了马戏团和动物康复中心的专业人士。马戏团表示，只要喂养得当，不伤害熊，一切都没问题。康复中心也表示，安德烈为蒙苏尔提供了非常好的环境，并建议蒙苏尔更多地采用素食，这对身体有益。这样，蒙苏尔一天天长大，因为小时候发生的事情，他变得更加敏感，所以只允许安德烈靠近。蒙苏尔真的把安德烈当成了他的父亲。随着时间的推移，蒙苏尔和安德烈的狗哈斯克成了好朋友。熊和安德烈共同生活在一起，这比生活在森林中要安全得多。森林里有猎人，而在囚禁中可以进行定期的医疗护理。动物的寿命通常比在森林中要长。随着时间的推移，蒙苏尔的体重也在增加。安德烈也在思考蒙苏尔是否能够回到森林生活，但由于蒙苏尔从小就在人类周围，他可能已经失去了野生本能。蒙苏尔现在已经5岁了，尽管他的体重已经达到300公斤，在安德烈看来，他仍然是他第一次在机场跑道上看到的小宝宝。养护蒙苏尔需要大量的资金，但自从安德烈女子身上。故事发生在捷克斯洛伐克的郊区，这里几乎看不到人的身影，遇到最多的就是各种动物，它们有的成群结队，有的是单独行动。如果胆子不大的人，几乎都不敢来这里一探究竟。可塔尼亚·阿斯卡尼却不一样，他非常喜欢各种冒险，还先后参加过多次冒险比赛，一般赛制根本就不被他放在眼里。
塔尼亚只对危险系数较高的比赛比较感兴趣。平日，塔尼亚除了喜欢冒险之外，他还很喜欢各种小动物。他喜欢动物的简单直率，也沉浸在这美好的时光里。塔尼亚喜欢独处，如果有心事的话，他更乐于与这些小动物分享。一次野外郊游时，塔尼亚听到附近传来动物的哀嚎声，走近一看才得知，原来是一只受伤的小狼。或许是受伤时间太长，小狼腿上情况很不好，看样子小狼伤得很重，强烈的疼痛感让小狼没有办法继续行走。塔尼亚虽然很喜欢动物，但他也非常清楚狼的天性，如果刻意接近小狼，很有可能会被小狼当作攻击对象，稍有不慎会有性命之忧。本来塔尼亚想要转身离去，但再次听到小狼接连传出的哀叫声，塔尼亚实在不忍心放弃它，于是转过身来慢慢注视小狼，努力寻找救助小狼的办法。塔尼亚从车里拿出一根长长的木棍，迈着小步向小狼靠近，他紧张的连呼吸声都在变小。木棍慢慢的接近小狼受伤的腿部，塔尼亚这才发现小狼应该是被捕兽夹之类的东西伤过，导致腿部的情况非常严重。此时塔尼亚已经顾不得那么多，他只能冒险去接近小狼。好在小狼似乎也知道了塔尼亚的善意，他并没有对塔尼亚露出爪牙，反而在原地静静等待塔尼亚的救援。终于经过塔尼亚一系列操作之后，小狼腿部的伤口暂时得到处理。由于小狼腿部伤势过于严重，塔尼亚决定将小狼带回家进行治疗。出其意料的是，小狼对于塔尼亚的举动竟然全盘接受，他并没有伤害塔尼亚，好像也知道眼前的人类是来拯救他的。经过一段时间治疗之后，小狼伤口已经慢慢愈合。看着逐渐好转的小狼，塔尼亚决定将它放生野外，让它重新返回自己的家园。离开塔尼亚的时候，小狼应该非常不舍，它一步三回头的模样让塔尼亚好心疼。时间转眼已经过去3年，塔尼亚依旧很钟爱各种冒险。这次他又来到了曾经遇到小狼的那片森林。塔尼亚走到那棵大树旁边时，脑海中突然冒出小狼受伤的身影。没错，这棵大树就是曾经遇到小狼的地方。时间已经过去那么长时间，大树也长高了许多。塔尼亚还在感慨之际，眼前却意外出现了一只大狼的身影。看着狼腿上深深的伤疤，塔尼亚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那只狼就是曾经塔尼亚救下的小狼，它已经长高许多。眼前这只狼静静注视着塔尼亚，它眼中突然出现一道光，然后慢慢向塔尼亚走来。狼走近塔尼亚之后，用身子蹭着塔尼亚的腿，恨不得整个身子都和塔尼亚贴上去。没想到那么长时间已经过去，曾经那只小狼竟然还能记得塔尼亚。它此时撒娇的模样与小时候一模一样。塔尼亚感动不已，他蹲下身子，抚摸着眼前这只大狼，感动得流出泪水。刚与小狼接触时，塔尼亚曾和他说过很多知心话，没想到现在这个老朋友却突然出现在面前，塔尼亚怎能不感动？大狼应该也感受到了塔尼亚的心情，他用爪子牢牢抱住塔尼亚，好像担心下一秒塔尼亚就会消失一样，始终都不肯撒手。时光如箭，岁月如梭，美好的时光总是稍纵即逝。塔尼亚留恋狼的念旧，狼也留恋塔尼亚的恩情。他们无法用语言去沟通，却能够知晓彼此的心意。或许真的应了那句话，此处无声胜有声。眼看着天色逐渐变黑，狼应该担心塔尼亚的个人安危，他紧贴在塔尼亚身上的爪子也慢慢放下来，想要让他从这里离开。塔尼亚了解狼的心意，他简单整理了一下行李，挥手向大狼告别。大狼静悄悄地看着塔尼亚离开，眼中满是不舍。等塔尼亚到达了安全距离后，他才转身跑进森林深处。